安安。刚睡醒，刚睡醒，4:30才睡，苦哦！谢谢吉米周的星梦一元吧。难得穿衬衫。大家好哦，好哦，4:30好哦。今天想要来吃，我买的这个可是它看起来好像很辣，就买了。搞定合照会的传达，什么传达？哦，你说那个吗？滤镜跟什么东西吗？滤镜跟 pose， 它为什么凹进去？本来就这样。今天就边吃边聊，哈哈哈。我是不知道这个会不会很辣，但怎么说，就是觉得这种很辣的东西都蛮好吃，虽然很辣。我是一个想吃辣，但是我没办法吃辣的。你喜欢我？日本的应该不会那么辣。先打开热开水。等待热开水。今天是卖泡面的，我今天是来卖泡面的。不要拉肚子，我上次没有拉肚子。日本的应该还好，今天开箱。等一下，我先放一下，找一下我的 BGM 们。过期泡面没有过期，可是我有点不记得我那时候有没有加完。全部第几次？第三次。穿红色，我只是觉得可能等一下会很热，所以就穿。在主持这还好吵，先等待它吵完就会很安静。
第一道你可以吗？看起来应该不会很烂吧。加进去嘛，我没有要加进去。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嘿。三分钟。我们来看他的三分钟。只有牛奶。不行的话就把牛奶加进去，应该是没有用。我买了麦芽牛奶跟普通的鲜奶，麦芽牛奶应该比较有用吧，因为它甜甜。会辣？不是，这是干面耶，这是干的。Yakisoba 炒面，甜。我在想，合照会要穿什么呢？应该是普通的洋装，然后应该是绑双马尾吧。是说纯牛奶有用，真的吗？我不太相信，因为我一直都觉得没有用，我一直都觉得没有什么用。还有苹果，刚刚没有吃完，还有三片苹果。上次的衣服穿一样，反正就是普通的黑白色。因为我想说穿其他颜色，反正你们应该是拍不出来我想要的那个颜色，所以想说就最简单的黑白。觉得没有用，没有用。昨天相声开心吗？开心啊，他们超嗨的，很神奇，他们超嗨的。
一直在尖叫，我们觉得很神奇。就那个工作人员还跟我们说，哦，今天的学生比较活泼。我说哦，真的吗？很棒。然后他们就一直看到我们，就会一直想要拍。有喊我的名字吗？我觉得他们应该是不知道我。有喊我的名字吗？我觉得他们应该是不知道我的名字是什么，所以不会喊我的名字的。好香哦，那个面，我可以只吃面就好。可以只吃面就好，不要加这个，吃面就好。突然不想。是油会辣，还是那一坨东西会辣？是油会辣。有人拍吗？有啊，我们可以去看那个饭拍，他们唱 I want you 超大声。到了，那我去倒热水。去倒热水，哎，辣油会辣。我去厕所。稍等片刻，掉了超多块肉出来是正常的，我好像撕太开了。我的口那么开，他的口全部都开了，我要怎么倒呢？面枕头，我刚刚差点可能枕头就，我其实没有撕，它就自己掉下来，它自己掉下来，那个肉都有一些都失踪了。那些肉就这样消失了。不是啊，啊他就自己撕开了，先搅一搅它。酷哦，可以先吃这个，先吃。嗯，蛮好吃的。也蛮好吃的，没有加也蛮好吃我现在整只手都是辣，啊！
越弄越，我越弄越。先挤下去，先挤下去。啊，他一直到处跑，困扰我，困扰我，现在很困扰。我的手被感染了。感觉是应该是还好，看起来是，不对，看起来好像不太正常。酱料全加上，没关系啊，它面看起来没有很多。我觉得上次那一碗比较大碗。我觉得上次那一碗比较大碗。啊，为什么又有？我到底都加到了哪里？还没有很多。我觉得上次那一碗比较大碗。啊，为什么又有？我到底都加到了哪里？到底都加到了哪里？哎，哎，哎。面都变色吃粉，其实粉还是嘴巴。呼！看起来干嘛？吃不完就你们也来吃。吃不完就拿去给亲戚吃，哈哈哈。好了，差不多。还那种草莓，好像是哦，牙齿收吧。真小心。好辣的感觉，我吃辣，我不吃辣，感觉很神奇。那还吃？很辣欸，很辣欸，没有，刚刚只有沾到一点。我现在不能讲话的话就你们加油。
好辣，好辣，可是很好吃，很辣，可是很好吃，好吧，趁舌头很辣的时候。吃了完了，然后辣到最后，我等一下再。减少，我不是吃了三口吗？啊，我嘴巴快要没有感觉。真的有辣，这个很辣。会麻的那个。辣到哪里去？辣到我的舌头很痛。太辣了吧！大家去买看看。不要勉强。舌头超烫，不是，也没有到不舒服，但是就是舌头很痛。
牛奶很有用。牛奶很有用，我觉得蛮有用的。我觉得蛮有用的，牛奶蛮有用的。真的是觉得我嘴巴肿起来，我自己觉得我的嘴巴肿。没有很多吧，好像没有减少哎、欸，我还有一大碗要省的，真的。本来就封存吗？其实已经不会烫，但是很辣，所以你会觉得它很烫。吹一吹那个辣粉就是自现在有点习惯，但是我嘴巴好痛。不是，我是觉得蛮好吃的，只是这边很痛。可能我的嘴唇不耐辣。上面是辣酱的颜色，嗯嗯，看我的嘴唇都是红色的。人家血液循环良好，叶贝先来接啦。超厚的，改善气质，满脸通红。就这边到这边都没有问题，就是那个嘴唇的部分，什么喉咙也觉得还好，但是嘴唇很痛，嘴唇很痛，有没有减少吗？还有它本来就没有很大，我现在觉得很重。
吃一个方糖漱口，就要靠那个冲劲。不能沾到嘴唇，有什么办法不会沾到嘴唇？先把嘴唇拿下来。后面还会再难过一波。厚唇膏涂后，放下我吧。为什么会拉肚子？为什么吃辣会拉肚子？不了就拉肚子，所以不吃辣的人吃辣会拉肚子。我只知道有那种很强的辣会到最后还是辣的，在体内还是辣的。辣油不洗手哦，拿入口中，哎，我的辣子！跟你讲，剩下最后才是最辣。火辣辣，火辣辣国术。我把酱汁弄得好均匀，我的酱汁几乎没有流下来。不是，所以啊，就是最，它最后总是会积在一起。火辣辣，是多怕弄到嘴巴。我们说它吃起来有一种那种鱼的味道，还有一种鱼的味道。不想洗容器，
感觉就很难洗。那个油油的东西，直播结束的东西，不会啊，现在也才过了37分钟。什么味道？有种神奇的味道，神奇的鱼干的味道，鱼干的味道。汤汤水水比较可怕，我也觉得汤汤水水好像比较可怕，因为那个汤很辣，很辣又很烫，又很辣又很烫。鱼干，对，小鱼干。烫的时候也说，烫的时候就是烫又烫又热又流汗又辣又又麻又痛，就是忍着也没有，深一点的时候就不是很想吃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不行，佩服我，佩服我吧，不吃啦。所以其实我可以吃啊，只是我不吃。我不吃啊，但我可以吃。其实也没有很会吃。筷子太难了。挺能吃啦，吃苦不吃辣，吃辣不吃苦，但是也没什么对吧？我就是一个不太会流汗的人。他的面一定要那么。想要找不到那个方向，我现在很在意那个味道，已经完事。等一下哦，我不是澳洲来的。救护车来的，救护车。粉底是精华，
上就是这些。这样子，我说到做到。感觉没有很辣的样子，一点点，一点点。小帮手，我也没有小帮手啊。是不是这样很想睡觉？太晚想睡觉，这首歌超怀念。我以前玩劲舞团的时候听过的歌。我现在在想这些垃圾要怎么办，那个辣油到底要怎么办，先装袋。劲舞团很好玩，你说。劲舞团也有一段时间。吃饭了，不会再吃第二次。琉璃台嘛，这样琉璃台就会一直有辣油的味道。这没办法。辣完还得吃。太红了吧。油的颜色，要拿罐沐浴，我用
用洗碗机洗。算一下我用了几张卫生纸。我也觉得韩国的应该会更辣。泡面广告词，还可以再吃一碗。韩国的泡面蛮好吃的，现在体内都是辣油。等下就是稍微把这个洗洗。放冷车，预防有其他东西出现。这什么没有哎、欸，意外的没有很热，只有一点热。觉得辣油好像没什么好吃。今天天气开始变凉，对啊，好像又突然变凉。是啊，我要讨论什么来着？我已经忘记了。刚刚说的边吃边聊已经没有了，没办法边聊。辣油见仁见智，见仁见智，见仁见智。那到司仪合照会。他都会就是普通的洋装，我刚刚是直接放空词，我没有在思考要聊天这件事情。撑过一个小时，吃面顺利撑过一个小时。他都会的黑白小洋装，黑白小洋装。可以拍什么 pose 吗？其实我也不知道，你们有想吗？黑白搭配，大家穿黑白就会跟我紧张。其实也没有，那个衣服的白有点米白色。指定 pose。米白色，是有点米白的颜色。
半配。PP 是左手比一个食指伸出来，大拇指弯弯的，左手是这样，然后右手比一，然后放在这个大拇指里面。变米白的题，其实你可以用滤镜，然后把它调白的。我最近在学习用 iPhone 的内建调色，但是我发现还是有点难。我给半颗爱心米笔蛋了，可以啊。想干嘛就干嘛。脚都要这么湿，内建太长。食指不够长，你这样吗？你把大拇指缩回来一点点就有办法。大拇指这样，你不要这样吧，这样劈，要这样，比一个 C， 然后把这里挤进去，把这个。挤进去，可以啊！你们想用什么牌就用。差点抽筋，没有那么难，好不好？比一个 J， 比一个 J， 然后转过来，换一个 E。比一个 J， 啊，转过来，好，就比一个 E。啊，零一会不会比？先握一个 O， 把小妞妞翘起来，这样子。小妞妞翘起来。吃胶板也是这样吗？反正也是这样，左手是一，右手是零，这样才会从这边看是零跟一，左手一定要是一。换你这样，食指。比错变十，自己 pose。左手一，右手零，对的。自己。大家自己回去，然后用。APP 然后印下来就会变拍立得了，然后自己画，自己签名。
练比四的 pose。四没有什么好 pose。鄙视的 pose 怎么样？人就会说你眨眼睛，我没有眨眼睛，本来就要这样。小眼睛 pose。总裁 pose 是什么？总裁 pose 是什么？总裁有什么 pose？ 总裁要比什么 pose？ 可是我没有眼睛，那也要我有眼睛，我才可以变总裁。尬妹，尬妹 pose 是什么？尬妹 pose 是什么？总裁要用下巴看。超级 pose。
手机透视是怎样？我不知道什么游戏。你这是新的发型吗？什么发型？没有新的发型，我没有新的发型。他有这样吗？突然间的感觉，他600多 ，IG 20000，快了啦，假如说一天大概20的话，600×20，30天，是吧？他是平常不会出现的，就是。大家都剪短，他就哪一个？最尬的耶。厌世拍照，来一二，谢谢辛苦了，谢谢乖乖的告白气球，总是有看到有啊，丢掉了。说才要拍，西瓜甜不甜？下一个。哎呦，进来。从第一个进来就快来不及了，要结束了。
及了，来不及了，快点，快点。没时间了，没时间了。好耶！拜拜拜拜拜！啊，下一个下一个下一个，快快快快快！第一人拍有没有戏？快点，会抵列，会抵列，会抵列，快快！现在快，快点，想好没？想好没？还没想好，出去！金话筒，谢谢心仪的金话筒。还没想好，还敢进来？半小时结束全部。大家走出来都这样。进去都是，然后出来都是。我有拍到照片。关门特殊待遇。关门了哦，好，关门了。上面都是蒙蔽的。来，坐下来，耶！然后他就在，是没有拍到。十张结束。他拍出来我都长这样，没有，完全没有带好相机的意义，没有，相机再好都没有用。要求重来，哦，我没关系。没有，我本来就要模糊，我本来就要拍模糊。再拍着，哦，没关系，我本来就是打算晃晃的。我今天长得比较糊的。
我今天讲的比较糊，不高清。一二三，工作的人一直觉得为什么你要乱动？我听到三会乱动，不好意思，会不小心乱动。手动美肌开的黑蛋，全部磨平，全部磨平。我对山有恐惧，我山会吓到，会被山吓到，我会被山吓到。结果拍不完，因为一直重拍。结果不是我抖，是那个工作人员抖。三二一，从三下到一人，直接消失。我有拍，我有合照恐惧症。太麻烦。真的会抖爆。会坏好多次。从三下来要三下到三秒的。看到相机就吓死。然后就会有人就是发 Lapo 说合照会拍不到偶像是正常的。拍不到自己的，没有拍到人的，去哪里？这么难拍，史上最难拍。你抖就好。
在拍，是我还在拍。我还卡在三拍不出来，排到后面的粉丝都是01没有23，没有23，我这个人没有23。模仿我生气，有什么好模仿的地方吗？生气不知道是什么。没有什么，前期就还没有，
太麻烦了，而且我都平常都会喷发胶，这没办法。只有一边。直接开两次。腰法圈，戴马尾超难吧？戴马尾超难吧的啦。虽然那种日系的马尾都说不用梳得很整齐，但是我就是觉得不整齐。
吗 ，baby？ 刷马尾男的，我是这么觉得。最简单，最困难。容易那个呀，没有发现，我现在只有这个，这绑得起来，这绑不起来吧？这个，太多困扰，可以吗？要沾到，要沾到那个口红，头发太多。先挑比较好吃的发圈就可以，比较最近摇发圈，绑太紧，这个没有绑很紧。我的卷都没了。头发真的很多。
多吧。啊，先当周边买。活到下礼拜六好吗？请少一个文，少拍好几张。事出合照卷。不知道三月的时候是热还是冷。这边收合照。多起来的肚子，看不到我的肚子。我没有肚脐，我没有肚脐，哈哈。还不知道。我不是人，我不是人，我没有肚脐。女生不行，我是那个女巫，你要把肚脐给我。承认自己不是，承认自己不是，这样绑不起来。短发够吗？没有。短发应该是小时候幼稚，献出你们的肚脐，肚脐，雷公雷公，我是雷公，是雷公。收肚脐，
把你的肚脐。我收集肚脐。我的兴趣是收集肚脐。一天一肚脐可以干嘛？肚脐收集盒。带起点。刚刚上木连线中卡一波，他现在在卡。大家在卡卡，现在在卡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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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卡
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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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女神卡卡，大家搜寻 YouTube， 搜寻林雨欣，就会看到很多直播，还有这个贝卡的影片。搜寻有很多直播，为什么一个直播要有三个？一个直播，一天的直播会有三个。很多直播回放，都来肚脐。没有，只是很在意为什么就是同一天的要有三个。这样我看不到我的直拍，我还要用那个上传日期找，因为每次都被直播压过去。直播成三，这样很多超多都只看，是还有其他不少人，是一天会有三个，然后。两天就会有六个，三天就会有九个，自己录自己上传，大家可以就是分配一下，一人录就好。不然我每次这样看，然后就是一直看到一样的我，就觉得可惜没有你的。可惜没有你的，被 ban 掉还可以去哪里看？会被 ban 掉吗？对，这三个，这三个，一人录会出事，会出事吗？不会啦，上传一个，备份，你备份，我只是我每次想要这样做，直播，呜吼 challenge， 直播，10月29、10月29、10月29、10月26、26、26，为什么26有四个？下面一个比较完整，为什么有四个？26、26、26，多了一个人，这个怎么念呢？什么叶的？23，23，23，23，有四个，又是应该要有一个排除关键字，应该要就是搜寻那些，然后去除浪 life 这样子。我没有很想看到我的直播，我只是想看一下其他的。有吗？有这个功能吗？搜寻可以不要搜寻，最后面会影响。也加入上了，不要那么多，这样就是偶尔可能会突然有一个直拍，然后结果被五个直播压过去，然后隔一天就会又有五个直播。搜寻关键字前加一个井号，有吗？没有吧？那个是 Google 是吗？YouTube 有这个功能吗？非常需要。我看一下啊，如果用观看次数，恋爱幸运饼干，五，比较契合社长，减号有用？减号有用吗？减号有用吗？我打减号，我看有没有消失。
有吗？有吗？哎，没有啊。哦，十九，但他没有打浪 life， 所以他 life 还在。所以要打什么？要打剪直播是吗？看一下哦，哦哦，好像有，好像有，好像有。我 CC。开始过滤，原来可以过滤，那我以后就过滤。我只是想说，因为有人帮我拍那个运动会的纸牌，然后我就会去看，然后我就会搜寻我的名字，然后发现一堆浪 life， 重点是一堆就算了，还是重复的。方便，超方便的，原来可以按键好，那我以后会按键好。常选20分钟内可以过滤掉直播，可是有的东西可能超过20分钟之类的，之类的。哦哦对，要剪掉。我刚刚想要用注音打浪 life， 发现 life 不能用注音打，可恶。然后看上传日期，上传日期，直播啊，这个是直播。二的只是没有 life， 浪 life。然后这个又是谁？为什么这里又有一个直播？他为什么出来乱？翻开 camera， 逃不过，我还终究还是得用我要怎么按？我要按短片，不到4分钟。帮自己备份，抽到花絮，找新的 ，can， 没有，我有时候就不是只要看 C A N 啊，还记得什么？搜寻歌名曲快点，我只想搜寻我的名字不行啊，我直接打剪直播会不会比较好？找最快速的方法。我以后就说，啊，不行，有很多浪 life， 剪直播剪浪 life， 这样有用吗？我单纯，浪 life， 有，这样好像有好一点。以后宣传的时候，想要关注我的，欢迎可以到 YouTube 搜寻林星，然后记得要剪浪 live， 记得要剪直播，不然2个小时会看到脱粉。剪，不会，真的没有路人会想要莫名其妙看2个小时。这样宣传 OK 吗？可以先去看那个翻拍，然后再去看那个，看一下贝卡做的那个影片，然后再可以看一下笑场啊，可以再看一下什么节目的影片段啊，然后看一下奇怪的 TP 的短片这样子。先从短的看，先从短的看才会想看长的嘛。等一下，笑场，水下记，笑林雨欣蛇口电视台专访 A 10年前，奇怪的短片，奇怪短片，嗯。
观看次数。夜市探险。可是好像少了很多东西，是不是？哎，好像也没有。阿玲。夜市探险也好久，会有马拉松选手，搜寻年薪会有马拉松选手。噔噔，怎么五千而已？大家只有五千而已。入坑短片很厉害哦，新粉丝就是要乖乖看完说直播档啊。哪有？哪有？补到死，从2020然后补到2018，两个小时，超多直播。马里奥吃金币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这样会把人吓跑。民国二届，那都是精华。又不能互动，还不能看留言，重点是还不能，还不知道在讲什么。粉丝看表演影片比较有用，加一，没在补档的，那你还在那边？你一来，你真的是太闲了，太闲了，用两倍速看，用四倍速看。先看贝卡的影片，对，直接把贝卡的影片丢给他，对。我那天讲的什么，人家才会想要去，不然我平常就是这样，睡觉，大概有一个小时都在好想睡觉。六千个直播的，现在在补档。还知道有直播可以看。两倍速差不多，差不多啦，要看看我那天有没有事情。超肥。没有人会回，没有人会回，那何必？正常人语速，正常人语速有那么快吗？啦啦啦！一人的快乐。罗亚普，普林西苏。怎么都没看到你？你是哦，讲话不知道在快闪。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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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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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小鹿们 ，Long life, life me 过得好慢。大家有没有去按赞？啦啦啦啦！按什么赞？按贴文的赞。还有什么赞可以按？说 IG 啊，对呀，对的，对的，帮我自己按赞，帮我自己按赞。151018293430323703七十三十九八十四七十五，帮自己按赞。要留言，要留言。哦，有吗？我按完了，我按完了。不然都会只剩线动，很难的。懒懒懒懒发，爬起来按赞。现在多少？1935。谢谢水锤 追的我来签到，留起来，留起来。嘟嘟嘟嘟，珍惜连发，有的是因为有那种活动限定的。要在那个，个人就没什么好发的。还没念 this， 水锤，水锤没有错。11月20号了，
只有日本人不会念的，水锤。国文不太好。给你按追。升学指令的听过，我直接忘记有这个升学证，哈哈哈哈，啊，量力而为，我们可以等十二月，像台湾的日本人。十二月就有拍照了啦，所以十二月可以稍微宣传一下。但十一月是零，哈哈，完全没有拍照，我连我自己长怎样我都不知道。很高兴。连颜色都忘了，忘记搬到海西，我顿时没有印象，没有印象。一次一波，一次一波，然后再十二月补回来。我来念排名，可以去买握手券哦。虽然握手券也呵呵，那还是先等十二月出来，再去买握手会。已经填不少了。二手店为什么呵呵？没事。今天的第十名是阿奇拉，谢谢阿奇拉。第九名是吉米粥，谢谢吉米粥。第八名是傅伟，谢谢傅伟，谢谢傅伟。第七名是金柚，谢谢金柚。第六名是托鲁酱，谢谢托鲁酱。第五名是新颖，谢谢新颖。四名是乖乖乖乖乖乖乖，第三名是 Lex Rex， 谢谢。第二名是水锤锤锤，感谢。第一名是心之标语牌，谢谢心之标语牌，感谢感谢感谢大家的。礼物只填了一半，只填了一半。谢谢我的陪伴，不客气。
辛苦，辛苦我的指甲又要，又要炸裂，我的指甲又要炸裂。还有一堆漆都还没刮，为什么不刮？一次刮一刮。今天很满足，今天很满足。我说要出门上课，新粉填不到，难度好多。新粉都填得到吧？现在都填得到，在剩一步之前，在都还没有买之前，尽量填，应该是买得到。啊，有剩的时候就可以不用填这样。就出现数字的时候就可以不用填。还没填完。都填得到，不要借口，不要借口，填得到。还没开始买，现在不买的就不要理他们。还没开始买，就先不要理他们。一直很暴动，就是剩下的99张是，一张都还没有填的人会去暴动这样子。会换几套，到时候再说。已经是满布了，那就哦，林哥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林哥，去你去找别人，嘟嘟嘟嘟，还没填，我也想填，可是我。我填的我也不能握，现在在存钱想参加乌梅公演，那你可以存很久，一步填了一张，玩个一批，没得来没得填，可以代劳，年终可以买一波，左手握右手。握到一半说暂停一下，暂停一下，我跟我自己握一下，七秒，需要可以给你，现在要存1000块，放心，你还有很久可以存，存很久，所以12月没公演，不好说，到时候就知道了嘛，反正现在11月。剩合照会，12月啥都没有，到底是多想跟自己握？不是，我只是想要经历那个可以填握手券的部分。等你7秒。看时间差不多，自己关布。自己干不，我自己出去排队这样，只是想填，我填第一步这样子，因为我应该不是第一步，我记得我不是第一步，那我是第一步欸，那我要就是填第二步，然后我就是第二步握手，自己关自己门。跑去排，开放成员列，偷跑出来握手，
这地也不找你，跑错牌，跑错牌，去排别人的握手，握手列。这也是快速通关的。不用排队，直接进去，好像还蛮不错的。不可以这样插队。所谓买一只虾皮上卖破钱吗？那我是不是应该要拿去拍卖一下？我拿去拍卖一下，不可以这样踩插的。我也想要1000块，马上卖，马上卖。你卖了。你卖了3000，你买了，你卖了，马上去抢！偶像加持过，那个扭蛋还没丢，可以，里面的纸丢了这样子。什么东西买这么贵？你们都可以看很多场，看很多场 reset。不能跟他结束，想睡，差不多要结束了，差不多要结束了，拜拜哩，大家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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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辛苦了，辛苦了，下礼拜见，下礼拜见，拜拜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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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。拜拜。